好啦，现在要到我们走回旅馆的时间了。太阳现在要下山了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哭了啦，回去休息了啦。女朋友不要哭哭了，要睡觉了，要睡觉了。就是我们今天早上是拖行李箱走这个地板，然后走过去。好啊，我们是不是快到了？